要用咱的选票，好好的立委，咱的弗兰迪老弟弟欢迎重要的日子，我是来自嘉义，来自海口的囡仔蔡依瑜，我是弗兰迪弟弟欢迎的好同事。我们的民主自己来捍卫，我们的好立委我们来守护。 Freddy 专业好表现，对你欢迎，人缘好。这段时间北中南东坐坐立委同仁，大家都站出来，全台湾很多很多认同 Freddy 门前的市议员少年一代也站出来。我们拜托大家再用温暖的一次掌声，我要特别感谢为嘉义来带来南台湾的支持，带来南台湾的温暖，谢谢议员，跟着所有台湾关心林场所这一站的朋友一定都要站出来。各位乡亲士大，我想今天的安徽虽然天气有较冷寒，唔得咱大家甚至心内拢感觉真温暖。是的，这个暗暝，有我家咱的吴思瑶，家咱所有的乡亲士大，等下都有足侪贵宾，咱拢要用行动来证明。大家团结站出来，但是要提醒大家，防疫很重要，我们要谨守防疫的规则，是不是？拜托在场好朋友全程在这里把口罩戴好戴满，我们一起继续团结防疫，守护台湾，谢谢大家。我们就要戴好口罩。啊，我想，咱大家都了解，咱的弗兰迪林场佐，伊是一个足优秀的摇滚歌手。伊嘛伫李焕英，用他摇滚的精神，让李焕英不管是外交，还是李焕英的文静，伊拢是带着创意，他也带着他的热情。啊，伊这个热情呢？不只是感染了整个立法院，阮所有的同仁，伊嘛感动着咱中正、咱万家的乡亲，这款的好立委，我想咱今仔做伙要来加油，明仔做伙正好不同意罢免。啊，所以等下有伊的好朋友，他的好朋友，赶快是摇滚的精英，我们在地的乐团，整个乐团。叫做潘水少年 Sorry Youngs， 吉他手是我们的维尼。